我的名字叫 Miko， 我是来自 Adas Aeronautics Sdn Bhd， 所以我是从事航空业的，就是买卖飞机，然后我们是训练飞行员。这样我在公司的职位呢是 Group Marketing Director， 因为我本身是在市场营销，然后的话呢，我也是管人的那一 part， 所以我觉得上这个课呢，对我来讲是帮助是很大的。其实我在学了这个过后呢，我打算就是回去过后，我每一个员工，我就是会帮他们再算一次，就是也是确保他们的所在的岗位是正确的。这样如果真的已经是摆放错的话，我觉得调整会是很重要的。我觉得如果用 DISC 再加这个生涯运输的话呢，我觉得就是很完美啦。对于我来说的话，我觉得每一个人都需要来上，因为我觉得先不要说对外吧，因为你自己一定要了解你自己。然后我也发觉到，其实很多人根本不了解自己，因为我在跟我的员工交谈的时候，我可以说10个9个都不懂自己是在干嘛的。所以我觉得 as 一个领导人都好，你一定需要先了解你自己。这样，因为如果连你自己也不了解你自己的话，你怎么去带团队？